青浦的朱家角古镇远近闻名，每一个小长假呢，古镇景区都会因客流爆棚而采取限流措施。其实，青浦还有一个和朱家角古镇同龄的千年古镇——陈云故乡练塘古镇。目前，练塘古镇正把红色旅游和乡村游结合起来，承载朱家角古镇的溢出效应。白墙黛瓦，绿树成荫，古桥连接着两岸民居。千年练塘古镇核心景区大约是朱家角古镇的一半，虽然小，却保持了一份难得的宁静。救火会和酱园是古镇上最知名的两处老建筑。香菇啦、姜啦，什么侪香，侪造。有这个用的工人要100多嘞，100多嘛，规模应该是老多啊。这家老商铺原先是1928年创办的西恒丰祥号南货店，现在是保护建筑。村民邵志群在这里开启了小超市，已经经营了20多年。上头个店是保留的，上头个店的花板是保留的。老早搿门板啥？是落地洋门板，一直要通到下头了，要到下头。以前个房子侪有门开的呀。沿着 G50朱家角出口往南，开车10分钟就可以到达练塘古镇。前往青浦至尊园、静园扫墓的市民，距离练塘古镇就更近了。眼下，一批沿河的民宿刚刚试运营。练塘呢，2016年也创了国家4A级景区，因此呢，基础设施呢和接待能力也在不断的提升。记者梁卫浩报道。